被自己杀死的动物，你见过吗？躲过了人类的追捕，最终却死在了自己的手下。这些动物死的到底能有多憋屈？随着生物不断的进化，秉承着适者生存优胜劣汰的自然法则，许多动物为了保护自己，都会朝着自己更有利的方向发展。但是有些动物却在这条路上一步步的走偏，本该是保护自己的武器，却最终成为了杀死自己的凶器。今天就带大家了解一下三种被自己杀死的动物。一、鹿豚，因为其外表像猪，也有人称它们为鹿猪。别看它长得凶神恶煞，其实它都几乎没怎么见过人类。鹿豚是一种群居动物，主要生活在印尼的丛林当中，每个群中由8到15名成员组成，由一只成年雄性担任部落首领，而其他的成员则为母鹿豚和幼崽鹿豚。而鹿豚身上最显著的特征就是它头上长的四颗獠牙了，下獠牙像野猪一样突出唇外，上獠牙则从口腔中向上生长，在眼睛斜前方处弯曲向后。别的动物的獠牙大多是为了抵御天敌或者展示自己的种族地位，而鹿豚的獠牙则是为了吸引异性。雌性鹿豚在挑选配偶时尤其看重獠牙的整齐程度，这也让雄性鹿豚分外看重自己的上獠牙。于是在与其他雄性争夺同一只雌性时，鹿豚往往会倾尽自己所有的力气，用自己的獠牙将对方的獠牙折断，因为他们的獠牙并不坚固，因此在剧烈的碰撞下，獠牙很容易就会断掉。不完整的獠牙虽然不会给鹿豚的生活带来致命的打击，但是却让他们永远的失去了择偶权，可谓是杀人诛心了。也正是因为如此，鹿豚的獠牙越长越夸张，长此以往，他们的獠牙便会穿过上颚，插入自己的头骨中，硬生生的把自己刺死。并且鹿豚的獠牙一生都在生长，也就是说只要活的时间够长，总有一天会被自己的獠牙戳死，并且这种自杀式的獠牙还会遗传给自己的后代。至于那些没有被自己杀死的鹿豚，也会因为吃野外的毒果而将自己活活毒死。而除了鹿豚之外，下面这一种动物也和鹿豚有着相同的困扰。这个正在拿着锯子将盘羊角锯掉的人，可不是所谓的偷猎者，而是为了拯救盘羊的生命。这又是怎么一回事呢？盘羊这种生长在高寒草原上的山地精灵，最吸引人的地方便是它头上那对漂亮的角了。因为其生长环境的缘故，盘羊的天敌很少，居住的环境也从阿尔泰山脉、西藏一直到尼泊尔和帕米米高原。这也就意味着盘羊不必为了争夺地盘和抵御天敌而战。那它们长这么一大对角是干什么的呢？答案就是求偶。盘羊的角从头顶长出后呈螺旋状向下扭曲，角基一般都特别粗大，而角尖则呈刀片状，十分锋利。而这对角最长的可以达到2米左右，拥有如此沉甸甸的一对角，可想而知盘羊的头要承受多大的痛苦。在到达交配的时间后，雄性盘羊之间竞争十分激烈，为了夺得交配权，雄性盘羊就会用头上的角来战斗，将前脚悬空，然后向另一只盘羊撞去，四脚相撞的声音甚至可以响彻整个山谷。当然这也就显示出了脚越大获得胜利的概率也就越大，但随着脚越来越大，本该是往外生长的脚尖会朝着脸部的方向向内盘成员，随着时间的推移和角度的不同，运气好的会戳进下巴，经过人的干预后还会留下一条生命，运气不好的则会戳进自己头骨中，最终因为感染身亡。当然也不是所有的盘羊都会被自己的脚戳死，有一些盘羊的基因决定了他们的脚会正常生长而不是向内弯曲，但是当盘羊的脚越长越大，他们也在日益衰老，慢慢的他们的头便承受不住这对脚的重量，因此一些老年盘羊到了最后的时候会因为无法低下头吃饭而被活活饿死。当然盘羊这对漂亮的双脚自然也没有躲过人类的双手，很多偷猎者受到金钱的诱惑，不惜冒着生命危险猎杀盘羊，将他们的脚锯下来卖钱，导致盘羊的数量急剧减少，列入了我国重点保护野生动物的名录当中。而同样被脚困扰的还有下面这一种动物。提起驯鹿，大家第一时间想到的或许就是圣诞老人的雪橇，在很多人的印象中都以为圣诞老人的鹿为麋鹿，但其实麋鹿为我国特有动物，而给圣诞老人打工的其实是驯鹿。
驯鹿长着一对十分漂亮的角，随着年龄的增长，这对角还会像树杈一样四处分散展开。和盘羊的角不同的是，驯鹿的角是用来抵御外敌的，生长在艰苦环境下的驯鹿可以被称为生命的奇迹了。除了日常寻觅食物外，他们还要时刻提防着自己的天敌，善于追捕的雪狼。为了在敌人的手中成功活下来，驯鹿的角和四肢起到了很重要的作用。这一对巨大而又凌乱的长角横在自己和敌人之间，让雪狼无处下手，还会在激烈的斗争中伤害到雪狼，为自己获得逃命的机会。并且为了抵御外敌，驯鹿们还会联合起来协同作战，让雪狼们知难而退。但就是这么一对有用的长角，又是怎么一步步要掉驯鹿的性命的呢？那当然是为了争夺雌性的青睐了。到达繁殖期的驯鹿们，为了获得雌性的交配权，往往会用角来展示自己的魅力。雌性的驯鹿当然也希望挑选优秀强大的配偶，然后获得更好的基因，生出来更加优秀的后代。于是雄性驯鹿们就开始用角进行战斗。但不幸的是，一只驯鹿的胜利往往伴随着另一只驯鹿的死亡。由于它们角分差多，在打架的过程中常常会和对方的角缠在一起，无论怎么挣扎就是分不开。长此以往，驯鹿们就会因为无法进食而被活活饿死。幸运的话，也会有一只活着的驯鹿带着另一头死亡的驯鹿一直生活下去，直到遇到好心的人类将它们分开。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对于这些被自己杀死的动物，屏幕前的你又是怎么看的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们下期再见。